睽违2年的台湾美食展即将登场，这是集结以台湾为主，搭配日本、穆斯林、印尼以及奈及利亚等区域美食，并以创新式传统美味让国人看见台湾美食的进化。现场也以办桌的氛围，邀民众一起来美食展尝鲜。台湾美食就是各族群的美食记忆，从客家的原住民的，从异国的那么从过去的历史，从现代的创新，那么这样子的一个融合多元。这次美食展，日本茨城、福岛地区美食相继扣关，是否会重拾民众信心，以及虏获民众味蕾？相信后续值得观察。福島5県全部11年ぶりに台湾に輸出ができるようになって本当に嬉しく思ってます。で、私たちは他の国では全部放射能検査を通して厳しい検査を通して輸出してました。で、今回台湾でもそれが認められて安全であるということが認められたので、台湾の人たちに楽しんでもらうように。原住民美食以山林自然风味为主，这次带给民众从产地到餐桌，除了邀请旅客体验原民风情，更制作食谱，让民众在家也能料理。利用24节气来开发24道的一个美食。那像24，譬如说现在的大暑、小暑，或者是未来的部分，我们在整个的开发的这个食谱里面呢，我们呢都会有一个手册，会提供给我们的消费者。民以食为天，色香味齐聚一堂的此刻，带动的不仅是料理文化，更是经济活动。业者各项优惠推出同时，希望在本届节庆主题美食展，邀请更多民众看展，刺激消费。SBN 林晨飞、杨博玉口水流满地报道。